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奥尼酱。昨天的视频某平台成功达标了，那么说好的直播立马安排，从今天开始每天晚上6至8点播英雄，大家可以某鱼搜188179，或者搜全能奥尼玛就能找到直播间。不要问我为什么不去别的地方播，问就是3年前的合约还没到期，你懂的。目前暂定8月份会持续直播，开学之后播不播再说。为了回馈大家的热情，本期给你们做一个加长版的胡萝卜蒂娜，还是老规矩哈。视频破3666赞或者1888币加更一期，只要家人们给力，更新频率也绝对给力，日更什么的都不叫是好吧。该卡组我称之为3抽流，下面请允许奥尼酱对你们灵魂发问，具体有哪3抽呢？请发在评论区。前期起手换牌建议拿到任意2抽单位，外加一个组队低费和胡萝卜角龙，实在没有的话也可以拿地刺和树灯，细心的小伙伴肯定也看出来了，这套卡组是在跟金的基础上进行优化的，核心打法还是以跟金流为主的说，不过很好打出意想不到的艺术效果。前期角龙我基本都拿来当炮灰，要么给予英雄必中威胁，要么拿来换对方的关键技能和锦囊。到第4回合放出淀粉领主才正式开始，看到了没？就算是个跳跳又能怎样？2选1完全没有任何压力。海妖有点略虚选择弹回胡萝卜角龙，那就意味着根金流站住了脚跟。要知道角龙也是根金植物的说，再放出来轻轻松松就能额外加成。竟然抽到美须藤，不要太爽。他墨迹了一会，接连放出教练和墓碑，不是吧？看着很像玩的运动流，但核心吉祥物小鬼却不见踪影。干脆1不做2不休，一口气拿3个根金出去加成。双胡萝卜角龙可不是开玩笑的，很明显墓碑里面不可能是致命，但这个高台跳水我也是万万没想到的。这样子的话不就直面打脸了吗？这小海妖的胆子也太大了吧，跟必中比消耗那可还行，完全是不把咱的恐龙放在眼里。也许有人会问，怎么高台跳水一点脑子？那是因为这家伙是宇宙全明星召唤的，红果果降低了2点费用就很无奈，无伤大雅。水陆攻击再高都不方，美须藤在手还不是天下我有的节奏。好家伙，后期大杀神火龙果也就位了，现在的我能攻能守能进能退，问你怕不怕？而且胡萝卜角龙每回合能加2点属性，毕竟淀粉领主可以持续抽牌对吧？突然海妖用鱼儿角斗士融合教练，强行秒了我的根金2人组，你敢信？原来不放吉祥物是在憋这玩意，刚好有个热辣约会可以轻松将其收割。你说早不放晚不放非要现在放，估摸着他也忽略了我是双抽双龙吼，不然的话左边俩角龙也得一命呜呼。让跳跳回到墓碑有点东西，无所谓，反正弹回一个还有一个，而且下个回合抽到极乐草就更爽了。果断让小海妖来个3选1，拿到拔根奇立刻移动水路的高台跳水，没有护盾的情况下还是保一下血量。他鱼儿角斗士都带了，指不定手里还有什么其他幺蛾子。现在我在等海妖放什么，你们造吗？没错，就是掘墓人。只要能把其他的东西弄回墓碑，那咱这个吞噬者简直不要太爽好吧？可运动流应该不会带那玩意。事实证明我的想法是正确的，又拿了个宇宙全明星抽牌，这玩意能减费搭配运动着实不错。离谱的是还有一手教练怎生奈何，强行让3个运动员全体无敌了。既然打不死，那咱就做一点有意义的事吧。果断用整人族融合进行双抽牌，双龙吼加成不说，还抽到了胡迪尼。好家伙，这种手牌就问你怎么破，7、8、9回合简直无敌般的存在。下面我再考考你们，如果你是僵尸英雄的话，带哪3个传说僵尸才能破解这个局面呢？跳跳果然选择弹回其中一个角龙，可我早就把大蒜扔前面扛伤害了。你小子不就是这波无敌有点凶吗？等下个回合看你还能如何嚣张。虽然我打不死你无敌的单位，但你这些臭鱼烂虾也打不死我的植物啊！现在我要做的就是静观其变，该有的咱们手上都已经有了。俗话说得好，以不变应万变乃王道也。再说了，植物本来就是个后手美滋滋，海妖运动流也没啥厉害的锦囊，充其量就是个传播狂热，仅此而已。这个军阀确实有点小小的威胁。突然拿出了第2张鱼儿角斗士，一口气消灭了中间的2个小植物，我就知道这家伙肯定有猫腻。不过在火龙果爸爸的面前都系浮云，别说你本来就没留脑子，就算多给你个6点脑子也只能白白浪费。可以看到高点的胡萝卜角龙依旧坚挺，这回合打完海妖只剩1个跳水，我则留下了2只恐怖的龙，一个必中一个限制锦囊，恐怖如斯。而且手上的胡迪尼早已蓄势待发，只要对方拿出让我不爽的东西，毫不犹豫就给他一波流变掉，让他全部成为1点属性的小辣椒。现在才想到放吉祥物小鬼为时已晚，不管墓碑里面是个啥，都用吞噬者一波流掐掉不解释，还想用相扑移动植物来干坏事，可即使让你直面英雄也不中用的说啊。火龙果一口毒火直接将海妖无情带走，能看到这里足以证明你是英雄铁粉，请求给本系列点个重要的赞，谢谢。
第二场战斗对阵狡猾的超尸，开局裸放埋藏的宝藏想偷鸡，也不问问咱的小萝卜答不答应。千万不要让这玩意被融合，否则减少费用的传说僵尸不好处理。可能你们会说，这套卡组也没一费二功啊，那是因为萝卜有俩小萝卜可以用，实在不行你可以换几个加拉塔仙人掌，具体看个人的喜好来搭配吧。这个腊肠的穿透小鬼本来不想管的，可担心他玩的是小鬼抽牌流，那穿透属性的小鬼怎么样也得消耗一下，不然一会小鬼抽太多致命肯定也多。其实英雄这款游戏是需要推敲的，比如你看到小鬼会想到后面是什么，看到海盗又会想到后面是什么，只要你想到敌人的前面去了，那么就可以利用意识形成压制，前提是你的卡组有这个能力对吧？这边为了保住血量我赌了一把，运气不错，海盗刚好移动到大蒜线路，克制英雄什么的一定得挡，毕竟伤害着实有点过分的说。超尸这个打法看着有点像抢血流，别的倒无所谓，怕就怕这家伙有致命锦囊和技能。咱的单位虽然说皮糙肉厚，但面对狡猾致命啥的还是得悠着点。超尸如此自信过牌肯定有后手，不出意外的话致命应该要开始了。可这种局面我也没有太好的办法，只能选择继续上俩棱角移动海盗保血。他抢血的端倪出现，我就必须摁在萌芽中，否则搞不好就会被敌人奸计得逞。看到了吧，全体致命一直捏到现在，角龙能否保住其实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后面的淀粉领主，毕竟这套卡组是3抽流而不是角龙加成流。尴尬的是用烟雾弹又消灭一个棱角，现在这个腊肠有点不好处理了。3攻穿透不多不少卡在一个很加生的点，打他吧得损失一个关键的单位，不打吧掉血也有点太快了，总不能说完全堵触盾速度对吧？果然这家伙玩的就是个小鬼抽牌流，只是加了一点抢血单位来拉扯而已。罢了，先想办法让根金流成型。毫不犹豫放个淀粉领主打队长，又是一个烟雾弹消灭第2个棱角。好在这玩意对我来讲没那么重要，否则这2波的损失也太大了。触盾拿到了拔根旗还是很舒坦的，果断把队长给移动到高点位置，酱子的核心单位必须优先处理，希望能抽个组队单位2打1，你懂的。这种情况来5月花没那个大用，毕竟这货不属于根金，没法进行加成。好在淀粉帮我抽了个组队的甜土豆，看他拿出撞球果断上2根金，双淀粉领主一旦站住场面，手牌的差距就能被瞬间拉开。果然小超尸还有单独的致命锦囊，无伤大雅，损失一个咱还有一个。最关键的是什么你们造吗？小鬼队长被我一波流给打死了，这样子一来他就没法抽更多的单位，而对方的手牌已经逐渐见底。这波打完其实优势还是蛮大的，我可以不断通过领主扩大优势，而超尸则需要再来一波强力的压制，否则一旦根金的血球滚起来基本无解。讲真，当我看到这个死胡子木桶的时候，确实不太敢放更多的单位出去了，生怕他手里还有2费的致命锦囊。结果你们也看到了，虚惊一场，原来他想用这玩意吓我从而抽牌，这就是我前面所说的推敲，只不过我被对方给反推敲了，你懂的。不过看了一眼手牌表示那都不叫事，整人族帮我抽到了第2张火龙果，意味着下个回合就可以开启火龙阵，放2个出去的威力不用多说吧，想必各位僵尸英雄们绝对深有体会。正当我准备干一番大事的时候，人毫不犹豫水路放了个陆行船小鬼，还召唤了一个恶心的碎盾围巾，你敢信？对此我只想说，超尸不是很聪明的鸭子，抢血的精髓是什么你们造吗？就是穿透一定得靠左边放，否则的话就会沦为被箭射秒掉的下场。你就说陆行船放第2条线我怎么破？高低得掉个6滴血对吧？另外在第4条线路召唤一个海盗，只要有3点攻击随时可以秒我，这就是一招不慎满盘皆输。我仅损失一个火龙果，无伤干掉了陆行船，而且俩小鬼还帮我涨了一波盾，这样的话就算你还有陆行船也能赌一把。超尸看着手牌挺多，但其实都是小鬼，别忘了还有3倍体里面的僵尸单位，我就不信你还能整个机器人出来，区区一个护士巨人那都不叫事。反正你也没掉几个血的说，那咱要做的就是放第2个火龙果，只要能稳稳限制住他的后手，就等于超尸只有1个回合能玩。为了保险起见再来个土豆雷，这波2格触盾还是要控一下的，不然一会真来第2个陆行船还玩个鬼。看得出来超尸是一只讲究的僵尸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他想满血被我打死，既然这样那必须成全一波的说，要是能再抽个美须藤就更稳了。有时候要的他不来，不要的时候立马就来了，贼离谱。看吧，后期了还给我抽什么大蒜，手上只有土豆龙有那么丁点威胁。哎呦，你竟然还捏了一张碎盾，可裸放出来意味着没法出其不意，随便来个组队单位都能轻松破局。至于忍者小鬼和墓碑也没那个大用，管你是个啥直接吞掉就行了。哈哈，还想用前行小鬼来偷鸡也是绝了，只能说这小伙子想的着实太美。再把土豆龙给放在右边龙吼抽牌，讲真他基本没啥能破局的东西了，
唯一的机会已经被自己浪费，接下来就只能被我各种折磨狗带。觉得这2把比较精彩的家人们，切记把漏掉的赞给补起来哟，谢谢。第3场战斗对阵的又是海妖，这把比前面2把都要精彩，双方你来我往，互相博弈，不要太香。开局就废了我准备爆炸的土豆雷，移动到了没有僵尸的位置怎么破？这货没有组队属性让我情何以堪？估摸着只能等拔根奇来移动了。第3回合他竟然神奇般的过了牌，给我一种准备放出草技的既视感。本来我是想在水路丢个5月花的，后来思考一番后决定正面迎战相扑。这手阿尔法激光座让我有点猝不及防。你不会跟第一个海妖一样玩运动吧？如果是的话，难道不该带交通锥地带吗？罢了，有时候穿透也挺有用，特别是搭配狗头僵尸不要太香，直接打脸召唤墓碑让你防不胜防。但你先手的墓碑肯定得炸，不然4费的单位不太好说。看到捕兽着僵尸后，我发现不对劲，这玩意不是运动也不是海盗，如果所猜不错的话，应该是墓碑致命流。既然吞噬者都已经站住场面了，还等什么？果断先下手为强。对方又同时拿出墓碑和中层职业主管，只要抽不到乖鸭僵尸一切都好说。果断在水路放出极乐草，他这种墓碑打法很难针对水路，唯一比较好的方法就是用跳跳弹回，不玩我赌一手是绝对不亏的。让极乐草站住场面意味着什么你造吗？搞不好就能抽到一张特别关键的技能，像什么耀斑花的火、橘子护盾、坚果无敌等，而且自身4点攻击也极具威胁，只要触盾慢一点就会被快速消耗。有意思的是抽到了全息花技能，用出去又能换2张牌，何乐而不为？至于这个墓碑里是个啥不重要了，果断挡住，在一边来个角龙。手上没有淀粉，领主赶紧转加成流，即使没有办法活下来也没关系，我的目的是用他俩拖到后期。这个坚果保龄球不用白不用对吧？尴尬的是人家弹回一个吹回一个，按这个套路来看的话，下个回合怎么样也该是个掘墓人吧，因为他的打法有点墓碑弹射流那个味。触盾抽到小萝卜先拿回来龙吼，毕竟是个组队单位得好好利用。义工的小僵尸先暂且不管，让他接着打盾。正在我在思考要如何应对的时候，人直接在高点放了个护士巨人。你小子跟第一个海妖是一家的吧？放什么不好非要放回血的巨人？保险起见还是秒掉跳跳，不然一会角龙加成起来也是白搭。被畏缩紫罗兰影响的巨人不过如此，让你打，这把要的就是这个效果。不要问为什么，问就是我手上都是后期单位，如果海妖血量撑不住的话，还谈什么节目效果呢，对吧？其实我之所以这么有底气，除了手里有保龄球之外，还因为全息花抽到了胡迪尼。海妖即使后面玩巨人也不慌，怕就怕是能全体回墓碑的诅咒巨人，不过咱也能抽吞噬墓碑者。总而言之，就是我这套有点小磕他，又放了俩不造是啥玩愣的墓碑，果断用地次防区覆盖掉致命激光座。接下来可以开始进行淀粉流了，直接在环境上裸个领主你奈我何。4滴血可没有那么容易秒杀。好家伙，他手里还有跳跳僵尸，毫不犹豫就把高点加到6攻的龙弹回。你说我角龙加成容易吗？我不是吹风就是跳跳，着实难顶。好在他没有更多后手的锦囊，让我淀粉领主安然无恙活了下来。其实他场上单位多我是不虚的，因为随时可以用胡迪尼将其粉碎，怕就怕他一会回到墓碑，那可就真有点不太好打的说了。咱就说能不能来个墓碑吞噬者，让我心里有那么一丢丢的底呢。突然他在防区上面放了个火机，又在旁边补上了全新的墓碑，这个操作让我有点看不明白了。火机明摆着会被环境弄死啊，难道是左边的墓碑有问题？管他那么多，继续把角龙给放出去，然后派出拔根奇移动棱角到中线。接下来整人族融合高点棱角双抽牌，瞬间咱的角龙又他喵成长了起来。没错，该卡组能打顺的话，可不仅仅是3抽流这么简单，而是妥妥的3抽双龙加成流。别忘了淀粉抽土豆龙的几率也贼大哟。墓碑里居然是个机械巡洋舰，给场上全体僵尸都加上了无敌，这你让我还怎么打的说？不过也还凑合，只有一个6攻的巡洋舰有点威胁，右边的小僵尸根本就打不死咱的单位。很明显双方手牌差距很大的，只要不被他给抢死一切都好说。这2条不断加成的角龙他也不好处理，除非手上还有多余的致命锦囊和环境。可我又抽到一张防区美滋滋，接下来就能直接预防阿尔法激光座了。看他过牌我立马就是一个保龄球，同时秒杀平地上的3只僵尸，并且还给后排加上了坚果保护层。这下真可谓如虎添翼的说好吧，10点脑子用不出去你说难不难受？就连续命的巨人也没了，爽歪歪。下面再来考一下大家，其实如此恐怖的存在有一种解法，只需要高点放单位挡住即可。那么你知道究竟怎么破解吗？不妨在评论区说一下哟，看看大家游戏的理解程度如何。一回合下来疯狂消耗他15滴血，要不是之前那2波弹射的话，
估计角龙的伤害足以将其秒杀。看看我手里抽到了啥？没错，就是咱心心念念的吞噬墓碑者。现在才真的算一切东西我都能克制，不管他放什么出来都是徒劳。突然一个陆行船小鬼出现在中路，好家伙，你怎么也一个尿性？不过话说回来，穿透什么的的确是能威胁到英雄本体的，毕竟我手里没有美须藤缺乏防御能力，主要是还召唤了穿透海盗就很无语。瞬间3个海盗都拥有了穿透能力，场上的植物被打一下倒没什么，可我英雄有点吃不消啊，铁子们。没办法，先把能放的线路给补满，然后就只能选择赌一手护盾了。你看这么大的优势我还可能被反杀，这就是英雄最有乐趣的一点，就像我之前玩的女武神秒杀一样。然而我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如果这张附身狂热给陆行船的话，这波起码能多打2轮穿透啊。不过后来想了一下，即便降子也会被触盾给抵消额外次数，无非就是顶多掉那么一波血罢了。这触盾的速度我直呼好家伙，愣是给我留了2格，风险极大。不过好消息是他把我中线给清空了，让你感受一下胡迪尼的愤怒吧。正当我准备开变的时候，人海妖直接把掘墓人给放了出来，哈哈，又是一波瞌睡碰到了枕头。而且最为神奇的是什么，你们造吗？水路那个特务鸢尾是我抽到的，刚好可以看到4个墓碑里面是什么，随便一点就发现了陆行船的位置。不好意思了小伙子，我的吞噬者早已饥渴难耐，反正你不是被我变掉就是被我吞掉。估计他看到我有这手人都傻了，竟然还在放穿透的环境，我以为他手里还有什么幺蛾子，没曾想是玩不起划掉了游戏。喜欢看奥尼酱英雄视频的家人们，请求给一波重要的3连哟，谢谢大家。